你觉得地铁跑酷的未来会是什么样的？给地铁官方的几点建议。本次建议代表着广大玩家的真实想法。一、游戏回放记录。很多玩家表示自己在游戏中打出的高水平操作，有的时候来不及录屏，导致遗憾错过，非常希望官方出一个游戏回放记录。其实这条建议我也是特别希望官方能够实施的，并不是很多人都是身法哥，有的时候辛辛苦苦打出的身法就这么丢失了。而且有的人还可能还创造出新的身法，并没来得及录屏，导致遗憾丢失，这是非常可惜的。希望官方能够多加改善吧。二、游戏人物购买页面。很多玩家吐槽地铁跑酷的人物购买页面实在是太坑了，在你寻找要购买哪个人物的时候，如果稍微一不注意，随便一点，可能你辛辛苦苦攒了很久的钥匙和金币就化为乌有了。购买人物的时候并没有确定或者是取消的键，很多玩家十有八九都购买过自己不喜欢的人物或者是皮肤。希望官方能够在以后设置一个是否确定购买的页面，不然这个人物购买实在是太坑了。三、好友扩列。虽然我知道地铁跑酷并不是一个社交游戏，但是只有80个好友位实在是太少了。很多玩家在打完一局道具赛想加对手时，往往会显示自己或者是对方的好友扩列已满，导致遗憾错过。如果下局要添加新的对手，还要在自己的扩列里删除好友，真的是太繁琐了。如果官方真的能采纳这些建议的话，我希望可以增加到120位好友列表，并且设置一个连续1年未登录自动删除好友的功能。如果想要找到自己误删或者是曾经对战过的好友，可以出一个历史遗迹进行查找，也算是圆了广大玩家的一个心结。四、连城刷歌。一款好的游戏，如果连外挂都制裁不了的话，它绝对是失败的。在近1年的时间里，地铁跑酷无论是官服或者是渠道服，外挂这个问题是一直没有解决的。有很多玩家表示自己在道具赛经常会遇到这类外挂歌，严重破坏了游戏的体验感。一款手游能够得到大家的拥护，官方一定要重视起来。也希望官方在2023年能够多加改善，用心做好地铁跑酷。